往事只能回味，仲要系喺新一年来临之前。讲紧系42岁嘅亚洲天后蔡依林，18年前，即系佢24岁嘅时候，被指同周杰伦发展双 J 恋，男方就为女方创作咗唔少歌曲，其中一首《海盗》，Jolin 竟然喺呢晚台北小巨蛋嘅跨年演唱会上献唱。可惜双 J 恋已经系过去式，呢晚唱完就算噶啦。刚才唱那个《海盗》，大家有没有很惊讶？新年礼物只有给你们了，明天就不唱。我可能是开玩笑的。好了，你们2023年还要再来支持我吗？踏入2023年，大家唔使担心Jolin只系挂住做嘢。事关佢又带俾歌迷一个惊喜嘅消息，佢话佢依家享受单身嘅快乐，有意搞一下暧昧。哇，到底边个咁幸运啊？几时带俾大家见下？Jolin 一连6场台北小巨蛋的演唱会，被指11套升级了的服装用了超过400万港币，而有指 Jolin 今次吸金超过4000万。这么性感的造型加舞姿， Jolin 绝对是分身演出啦。